你说我傻，傻再也傻，只懂爱自己的人。我说你傻，傻再爱他，你的眼睛骗不了人。陈威全，马来西亚创作型歌手，许多脍炙人口的歌曲都是出自他的作品。创作之外，他的歌声也温柔细致，特别是在诠释这一首别具意义的抒情歌时，更是触动人心。因为这首歌，他不只是唱给深爱的情人听，也是抱着最感恩的心情唱给他所爱的上帝听。你是那个倾听的人，曾经一段怀才不遇的过往，让陈威全不但自信全失，人生也跌至谷底。在看似一无所有的当下，信仰是他唯一仅存的依靠。而对他来说，发片不是为了名利，而是希望把这位倾听人祷告的上帝让更多人知道。你好，我是金玉，欢迎收看真情部落格。今天的这位来宾呢，他是一个来自马来西亚的歌手。他其实年纪轻轻的就做过很多脍炙人口的好歌，而且呢，他还是天王级的音乐制作人。今天来听听他的音乐之路，我们欢迎陈威全。威全你好。金姐你好，我是威全。第一次当制作人，你其实做的就是言承旭的专辑。对不对？18岁写歌就写给容祖儿。你那么年轻就创作力这么好，其实你很早在马来西亚就很有名了哈。就我在开始创作的时候大概是14岁，就年纪很小就开始写歌，然后就一直参加比赛，然后在17岁的时候就参加了全国性的创作比赛，之后就有得到了冠军，然后那时候就有被一些词曲版权公司就看到这样子，就把我签下来。所以在17岁就开始签约，然后大概18岁就发表第一首创作这样子。你19岁参加的那个比赛就有点像是台湾现在那种超级什么什么什么选秀会之类的。对，我19岁参加的是一个大型电视台的歌唱比赛，然后那个歌唱比赛是你要有自己的一个才艺的表演，然后再加上唱歌呀。然后那时候我就很幸运就入围到决赛。然后那时候因为公司是觉得比赛了有人家看见了，要赶快出一个什么，后来就用了我的 demo 发了一张专辑，还不是 EP 哦，还叫 demo EP。 然后里面有一些我可能比全国赛第一名的歌啊，然后写给容祖儿的歌，那首明天爱谁的 demo 版本，然后再还有一首歌叫抬起头。那样子的一个过程其实已经让你在马来西亚很出名了吧。那个时候很多人知道，可是我样子19岁跟再长大一点又不一样了。我发现样子一直在变，一直在变，一直在变。你的意思是说你那时候感觉上怎么样？很菜鸟还是什么吗？对，很菜鸟。我记得那时候上台唱歌，不，那时候比赛的时候，他在公布最佳才艺，因为我得到最佳才艺奖。然后那个时候在公布这个奖的时候，我的表情是僵的，一直会有这样子的表情。然后公布之后我才很开心啊，原来自己的那种得失心非常重啊。真正出第一张专辑就不是之前那个 demo EP 了，是的，那是在21岁的时候。那应该又稍微成熟一点。那时候发第一张唱片是我觉得最忧郁，然后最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做的时候。为什么？因为突然间好像发现你要发片了，要当一个正式的艺人了。然后你很多东西你都要想清楚要怎么去表达。我记得那时候最忧愁的部分是，我那时候有一个宣传，因为马来西亚你是新人，也没有任何的曝光，他要我每一天写3篇的稿，在不同的报纸可以让大家看到我的写的一些心情这样子。可是我写一段哦，可能要花3-4个小时，一天要交3篇稿，我整个人疯了。那时候就非常的忧愁。小的时候唱歌是很开心的，可是当你成为一个职业的时候是，你会觉得好像定生存了，每一个表演就是。你的有没有办法继续的往下做呀？是创作才子都比较奇怪吗？5岁的时候，你参加什么比赛？什么唱
什么今夜不回家呀、啊？啊，对，那个时候怎么会跳这种歌啊？我小的时候我很爱唱歌，然后到我在小学四年级的时候，那时候有一个歌唱比赛，然后我们不知道唱什么歌，老师就为我们准备了歌单，快100多首歌这样子，那你就可以挑。我看兰花草这些不 OK， 后来突然间看到有一首歌叫《今天不回家》。耶、yeah, ！我要唱这一首，我就在班上说：“老师，我要唱这首歌。”结果老师就帮我报名，这样子。嗯嗯，结果呢？就有得奖。那时候还是在舞台上面有跳舞啊。嗯哼，对。嗯嗯，那你什么时候开始真正在练习创作？你没有找老师，嗯，那你是怎么开始练你自己的功夫啊？我就是做什么东西都是半途而废的，比如说学画画学一半，嗯哼，然后去补习，然后补一半就不补了。然后我家人其实对我要学一个才艺啊、嗯、是非常不 OK 的。但是我又很想学创作，就去买了一个吉他。你为什么想学创作、啊、就想当歌手啊。哦、oh. 就想当创作歌手。然后从小就是拿着吉他就一直在写歌这样子。我记得我学了一个和弦哦 ,C chord, 学了一个和弦就开始一直在写、嗯、一直在写一直在写。嗯一个和弦呢就开始就哼哼唱唱，我觉得好多可能性啊在一个和弦里面。你不是因为漂亮女孩子才想写歌的、哦、当然也是其中一个原因啦。你国中的时候是为了漂亮妹妹进教会对不对？对，那时候我朋友吸引我去教会的方式，哎，来教会很多女生可以看这样子，那我就去教会看女生。结果那天第一天去教会的时候，那个人就在台上分享一个见证，他是敬拜团的主领，他就说他向神祷告，他说我向神祷告之后呢，就有人拿了支票给我买了一把吉他，那吉他是大概3000多块马币，就是30000多块台币。我说哇哦，这神那么神奇吗？我也要来祷告。可是他在唱歌的时候，我就心里面很感动，我想如果可以像他唱歌这么感动有一天那有多好。结果从教会离开之后，我真的就不断的会写歌了，很特别，就是从那里离开之后，我就开始很多的创作出来，我就觉得从那个时间点开始我会写歌。从小陈维权就展现过人的音乐天赋，无师自通的他在弹弹唱唱当中找到了自己的梦想。虽然一开始不被亲友认同，但因着积极参与各个比赛并开始崭露头角，也开启了踏上音乐之路的契机。在国高中的时候，就是每一次早上上课的时候一定会看到维权总是拿着一把吉他，然后就很帅气的走到教室这样子，那就把吉他放在右手边，然后就开始在桌上就鸣诗这样子。那就可能就是说昨天晚上可能就是他就是在音乐上就花上很多的努力这样子。这小朋友表演得好有活力，然后琴也弹得很好，歌声也唱得很不错，然后呢我们那时候都觉得哎，他应该是最佳才艺的得主，果然他就是拿到最佳才艺。然后呢那时候的深刻印象非常好，是因为弹得真的是很厉害。得奖之后他就签给当地一家公司，然后呢距离他发片之前，其实他发表了个人作品，包括容祖儿的明天爱谁，然后还有那个张志成的 Cap 歌。然后呢特别是容祖儿那一首，我们都觉得有点眼前一亮，因为那个曲风是完全在本地来说很难得一见，所以呢那时候大家就开始关注这一个人。威权在小小年纪，其实因为他的创作，就让他在马来西亚呢，其实享有一定的分量哦。但是，一开始家人并不支持，他刚刚也说了，谁叫他志向一直在换呢？对不 对？所以爸妈都不知道，我该相信你哪一个？对。你小时候做过哪些梦啊？我很多哎，我想过当牙医，然后想过有些时候在长大一点的时候想当工程师，可以想到的基本上都想过这样子。小时候的你很皮，家里面你是唯一的男生嘛？哦，嗯，你有一个姐姐。对。然后一个妹妹，非常皮，就是我记得有一个印象很深刻的，就是皮到就是我差一点把我外婆的家烧掉。明星演戏的时候他们会抽烟嘛，嗯，抽烟他们不点那个火柴，然后开始抽，对，然后丢弃垃圾桶这样子，我觉得这个动作很帅，然后但我家人不让我玩火柴，嗯，然后那时候我就去到我的舅舅的房间，我看。火柴，因为他有抽烟嘛，我看火柴好开心，然后我就点着，然后我就看看了一下烧的差不多了，就丢去垃圾桶，
因为他那时候他是做公务员，就很多职缺都在那个了。结果没有吹灭的时候就丢下去了，开始着火。可是我那时候很紧张哎，我说怎么办？完了！可是我又不敢求救，因为我怕他们打我，你知道？可是烟越大，然后那个烟已经冒出去了，然后结果我阿姨他们就哇一直在冲，因为我吓傻了，我坐在那边不会动了，我冲进来，然后把我带出去之后呢，把水就浇在那个纸上面就灭了，然后结果我们妈妈就把我打了一顿。小时候家里爸妈做什么？我爸是开二手车行，那时候算是在我们的那个地方开的蛮大的一个二手车行，所以我从小就是中古车了，从小就是每一天几乎都换不一样的车，然后我去到公司的时候，他们都叫我啊少爷啊什么什么，就是哇陈少爷这样子，就服侍的很好的样子。后来有一个变故，是因为爸爸的生意开始做得不好了，对，结果没有想到那个时候你的这个。命运就产生了一些改变。我记得那个时候是1997年，那时候是经济就是整个大风暴嘛，然后很大的车行后来真的是就要被迫要关掉了，因为贷款，我现在还明白那时候贷款没有办法贷，所以车很多都没有办法贷款的时候，你就所有都是要用现金买，但是我们家里没有这么多现金，所以就被迫要关掉这个车行。但是那时候我爸其实是我觉得那时候应该是有一点点的忧郁，每一天都借酒消愁。那时候刚好是我念国中的时候，每一天就是听到我爸跟我妈在吵架，然后每一天都不开心。国中的时候，其实对一个男孩子来讲，是一个在找寻自我，而且特别叛逆，非常叛逆的时间。那爸爸又突然骤变，也就是他如果喝酒的话，一定会有一些情绪发泄，你们一定会很多冲突吧？那个时候真的是我很害怕听到酒瓶的声音。我相信他那个时候其实他不是故意的，可是他就是想要发泄。他也没有他当然会跟我妈妈吵架，可是他不会动手，可是他出气的方式就是摔酒瓶。然后每一天我就听到那个酒瓶在地上滚的声音，然后就砰就碎了，就会听到这种声音，我就很讨厌听到酒瓶的声音。你跟他有直接的言语或肢体上的冲突过吗？有，就在我那时候国中三年级的时候，我记得那时候我要考生物。那时候我放学回家，然后要到我的房间，结果门锁了。那时候我爸把我的门反锁了，那时候我就叫他，他也没有理我，不知道他在睡觉还是怎么，一直叫他没有理我，那我就去楼下拿了锤子就把门敲烂要进去拿，结果敲很大声的时候他出来说你在干嘛，然后就吵到最后的时候才很打起来，他就掐我的脖子这样子，可是我就很生气，我就走，然后他好像那时候要打我的时候我就逃跑。在家里面面对低气压的那段时间，其实你就会觉得想干脆离家算了哈。你后来是因为正好创作的关系，你就可以名正言顺的离开家里去求学。我那时候因为参加全国创作比赛得到第一名。对对，怎么这么巧？这个学校我要去念的大学，它有一个奖学金，它是跟 special talent， 就是你特别才艺、特殊才艺。我就问了，那如果创作比赛全国第一名可以吗？说可以，那我就申请。结果申请到奖学金了，名正言顺，家人就要让我去念书，所以我就离开了我的家乡沙巴，去到吉隆坡念书。主管换人哦，就主管换掉之后，金主也不投资了，也没有人接上来。所以我的唱片是不可能发的。天哪，那你那段时间怎么办呢？很沮丧，很沮丧。你已经尝试了非常多不一样的曲风，因为这张专辑是隔了两年，所以我在音乐上面其实有做了非常多不一样的一些刺激，是随机。2012年，陈威权在台湾发表了第二张专辑，所创作的歌曲深获许多知名歌手的青睐，名气也不同于过往。现在在舞台上显得从容大方、颇有架势的陈威权，过去也有过一段失意沮丧，而不得不把自己重新归零的辛酸经历。有一天，
我在教会的 B1 走廊，有人就拍我的肩膀，他说立慧牧师你好，我就是马来西亚的陈威权。我就说怎么长这样然后其实他很沮丧的样子，然后整个人就是比较他没有自信，不是长相的问题，是完全没有信心。他的公司叫他要去割双眼皮啦，他问我们怎么办，要不要去这样子。我们说上帝给的一定是最好的吗？如果你不想去，你就可以告诉他你不要去啊。如果那因为你铁定不是走偶像路线的吗？你是实力派的人，对，所以不需要这么的 care 别人跟你讲的这个外表。然后可能每一天他都要读国语日报，每一天都要念报纸，然后念到他觉得好像没有什么进展，然后每天写歌去给老板听，然后老板就骂他一顿，然后他就没有信心这样子。他到了，我说这是新朋友这样，然后我想说开场用他来破个冰，让大家能够欢乐一点点。我说既然他是歌手嘛，而且马来西亚你听过每一个都很能唱啊，自弹自唱什么都一把刀。我说你会自弹自唱？他说会。我就拿我的吉他给他，请他弹一下。哇，结果他一唱完之后，本来我想让他破冰，我们破唱完之后就更冰。我那时候我小组差不多30个人吧，家里挤这样当观众，他就紧张的要命。那我就想啊，这个人怎么能当歌手啊？然后我在想说他准备要发唱片，我就觉得说哦，鼓励他，我说你要有信心啊。但是我觉得现在这样的状态，离歌手的日子可能还有一点距离。对啊，为什么会这么紧张？你是知名创作歌手来的？不知道，我每次表演的时候啊，尤其是我在台上，可能很多人我可以闭着眼睛唱，但是如果很近距离的时候，我会超级紧张，很怕，很怕，很怕。上台的时候就是整个手都是冰的。所以其实你有这个罩门，对不对？有。不过其实我们要回头来讲到你怎么会来到台湾嘛，因为其实你在马来西亚好好的，那是碰到一个机会，那这个机会其实对一般的马来西亚歌手来讲是好的不得了。那时候我就有一个机会可以参与一个原声带，叫《想飞》，这个电视原声带。然后那时候是唱这个电视原声带的插曲跟片尾曲。那时候我就跟一个歌手，女生叫王兰英，就一起从马来西亚过来这样子。哇，那时候马来西亚的报道啊非常大片，哇，陈威权到台湾去发片，而且签给大的唱片公司啊，哇，前途应该是非常好这样子。我记得那时候唱的这个原声带女主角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艺人，然后演的这个电视剧，而且是结合大陆跟台湾的演员，算是一个会让大家看得到的这个电视剧。结果在我们要宣传的时候，这个女主角就是徐伟伦，她那时候就车祸了，所有的宣传就打住了。几乎就没有宣传了，我们最多顶多到校园，还有上一些电台的通告，然后宣传完了那个原声带之后，是不是要留在台湾，还是要回马来西亚？我那时候其实很希望能够持续的留下来，但是他们，我知道唱片公司，他们知道看到我其实很多的状况，比如说我的口条非常不好，然后也没有信心，然后那时候他们其实是想做这个女生跟我一起来，他们是要帮助她发片。可是女生她那时候是非常不想当歌手，那就留下我了。所以公司那时候就说，如果你可以2个月内写到100首歌给我的话，那我就帮你发片。因为周杰伦也是这样子嘛。对，我那时候就是拼了，跟公司拼了，我说就只有一次这样子的机会，那我就拼拼看这样子。结果写完录制完之后，就面对公司的大震动，就是那时候公司，你说主管换人之后，他就把你整个计划给停掉了？是不止主管换人哦，是主管换掉之后，金主也不投资了，也没有人接上来，所以我的唱片是不可能发的。天哪，那你那段时间怎么办呢？很沮丧啊，很沮丧。我觉得那时候才真正的谦卑的回到神的面前了。因为过去我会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靠自己的努力争取你可以做得到，可在那个时候我才看见，原来哦，所有事情你努力了，然后呢，不一定是你所想的那个样子。我那时候是这么大的唱片公司，应该是很多的身边的朋友就知道你是大公司要捧出来的新人，很多朋友当发生那个事情的时候，所有朋友都离开了，
没有，就是所有的朋友突然间就好像都消失了。重点是，我唱片公司的人也不理我，然后我经纪公司的人来了台湾也没有找我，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呢？大家都好像都不关心我，那就只有教会的人那个时候完完全全的关心我。那是一个蛮可怕的感觉，就是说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努力，然后好像明明就有一个很清楚的目标可以达成，但是都是功亏一篑，然后公司不能相信，朋友不能相信，就连经纪人都不能相信，你身边还有谁？还有女朋友也离开了啊。对，怎么这么好糟哦，那个状况。就是，所以你乖乖的就走回教会了？我其实那个时候也没有想到教会，老实说，但是是真的是教会的弟兄姐妹然后牧师他们关心我，他给我问我最近怎么样，状况怎么样，我就把全部状况告诉他们。那时候头发很长哦，因为要做造型又不能剪，但是样子又很落魄，然后又非常瘦，因为要发片嘛，整个没有精神到一种夸张，然后没有信心到一种境界，然后到教会，我看牧师看到我这个样子也是觉得不知道怎么为我祷告了。可是就是充满爱，你可以，牧师就为我祷告说，如果上帝关了你一扇门，他会为你开更多更多扇门，反正你就是持续的做上帝要你做的。家人知道你这样的状况吗？知道啊，因为我的经济都是他们在在 support。 我姐姐是真的是一直在支撑我很多东西，所以他们全家人都知道，而且他们知道这个事情最糟的时候，他们很害怕我做傻事，真的很害怕。可是他们知道我去教会，他们知道有教会的弟兄姐妹关心我，他们完全的放心。你没有想过回马来西亚吗？你本来是至少是意气风发的过来的啊。因为我那时候说，如果上帝你愿意让我留下，你第一个要帮我解决住的问题。那时候公司发生事情之后，然后牧师叫我去教会，我其实心里面有祷告这个事情，希望有地方住。结果那一天祷告完之后，牧师就问我你住哪里，然后说我住在土城，他说太远了，你要来教会不方便，你们要搬来宿舍跟我们一起住。我觉得那时候真的假的，我才刚刚祷告不久而已，神就听到我这个祷告，就让我有地方住了。可是我觉得这个没有结束，因为我说留下来然后要干嘛。另外牧师在为我祷告的时候，就是说他有一个感动，就是看到我会发表很多的创作。他那时候我记得他有跟我说你发表300-400首的创作之类的。可是我笑了一下，我心里面在想，因为我过去6年卖了6首歌，1年卖1首。然后我心里面在想，牧师你以为卖菜吗，这么容易？结果那一年神是真的是又真又活。我其实花写歌的时间哦不多，因为我都一直在，因为我住在教会，我没有地方去了，然后我住在教会，我必须要到教会服侍。可是我觉得那一段时间我听到了很多神的教导，然后牧师每一天都教导很多分享，我那个时候是学习很多，然后听到一个经文叫先求神的国跟神的义的时候，神会大大的加添给你，我就一直在服侍啊。那一年我不只卖6首歌，我卖了20几首歌给线上的歌手。第二是我当上了制作人，而且第一个制作的艺人就是天王，就是言承旭。因为制作有卖表卖歌 卖了一些歌，有版税吗？我记得我那时候最穷的时候剩下50块，可是那时候歌我要表演，我还跟朋友说，哎，你可以借我钱去剪头发吗？你知道去剪头发就是艺人就是还要去剪一个1200到1800的头发，没有钱哦。我朋友就好啊，借你钱，因为版税直到要下来。结果剪完头发之后，我卡一插进去，我看到我的版税是6位数的，我哇尖叫，6位数，我说从来没有这么多钱出现在我面前，我那时候好开心哦，我就赶快领钱付我朋友，再给我朋友钱。然后那个时候就真的是有了改变，因为这样子有钱，然后有制作，家人就看到我生活上面有改变的时候，就放心了。那一年我3个祷告的心愿都实现了。宣告十字架，十字架痛愤怒，胜过死亡，有我的生命在欢呼，耶稣他活着，他活着。
管过去遇到多少挫折，朋友们的加油打气给了陈威全继续往下走的力量。在那一段离乡背井又穷困潦倒的日子里，多亏了朋友们的义气相挺，才让他的音乐之路得以在看不见前方的黑暗里继续前行。有一次就是我打电话给他，然后就跟他说，哎，就是哎老朋友啊，就是好久没出来，就是吃吃饭聊聊天这样子，那不然我们就约出来。那其实他那时候其实有点迟疑，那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他其实到我们后来见面的时候才发现说，因为他身上的金钱不多，那可能就是我跟他吃饭的时候可能没办法去负担这样子。其实那时候我们在出来聊的时候，我就直接就是帮他就是付钱这样子。那我就觉得，因为他其实他也没有开口说要跟我就是可能借个钱这样子，哎，周转这样子。可是我还是觉得，哎，这朋友就是有困难，我还是要帮忙他，毕竟他一个人在台湾。那我就很自然的就借了钱给他，协助他这样子。我记得他还说，为了要吹冷气，他有可能去到捷运地下室啊、地下街，然后又可以上网。然后又可以在那边买了一个饮料，就在地下街可以耗很久这样。买东西啊，回来甚至会做午餐、做晚餐或什么，一定会一住在一起嘛，就煮两个人的份这样子。然后说去到哪里没关系，对不对？有我在，那去哪里吃饭，我觉得没有 Win 哥养你，类似这种。对，所以我觉得是我们有这样的一个革命情感。我那时候只跟他说了，你只有不断的写歌，你才能维持住一种动力，然后也有不断的写歌，才会让别人注意。所以他只问我怎样才能卖到歌，我就告诉他我喜欢的，或是我认为台湾市场的音乐类型是大概哪一些，甚至我们去研究一些歌曲的类型。我觉得他还蛮聪明，他显然是有吸收了，不然他不会就像现在大家知道，他写中了非常非常多的主打歌。对呀，但是写主打歌之前呢，他真的好沮丧哦。我欢迎他的另外一半 Jenny 来到我们的现场，你好。你好。你当时是在教会看到他的，对不对？对。当时的他有他刚刚自己形容的这么糟吗？其实真的是差不多，没有啦，因为第一次知道他是歌手嘛，因为教会的牧师都会介绍，然后就他会有来到，比如说可能在主日聚会后会有这种安排一个表演给他，那是我第一次看见他，知道他是歌手，觉得就是好像不像是发过片，像是就是那个对，就是看来真的是比较没有信心，然后会容易紧张这样子，对，然后很需要那个很在乎下面的人给他什么样的反应的感觉，对，所以你说上帝又给你开了另外一扇窗，这除了创作之外，就把你硬逼上舞台。对，那时候就是在教会的敬拜团，因为我很害怕站在台上，可是那时候我必须要在敬拜团服事，然后因为还是一样住在教会宿舍，我还是要服事，有点回馈嘛，是不是？可是那时候就是每一个礼拜哦，站在台上服事都是对2000多人，然后这样子一个礼拜不是一次，那你不是差死了吗？你一定很害怕呀。所以我上台的时候几乎都闭眼睛啊，都一直在闭眼睛，在唱很开心的歌，可是我很酷哦。Happy day, happy day, 就是没有笑容的，就是以为自己在耍帅还是怎么样，就以为这样子。然后我记得那个时候敬拜团的那个牧师就跟我说：“威全，你在台上要笑。”我说：“我笑了，不是这种笑，是要这样笑。”然后后来就一直训练啊，训练过程里面有人跟你讲要怎么笑，怎么表演，这个不是就是肢体课吗？就是一种教导啊。我就在敬拜团里面学习到怎么表达在台上，然后而且一次一次的训练哦，有人跟你检讨，有人教你，而且越来越有信心。而且听说你会唱歌，可是你一碰到比如说要开始讲话，中间串场带气氛，掌控观众的情绪，你就完蛋了，对不对？完了。这种时候就是要罗文义出场的时候，因为 Win 很会讲。就是不会讲话，就是都不知道要讲什么，我连介绍自己的歌哦，这首歌我是写给谁的？我可能我这样都会卡住哦，然后卡住之后，台下就是因为你没有信心，台下也尴尬，不知道要看哪里，但是还是要给你鼓励啊。对，最害怕那种时候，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可是教会就安排了 live house 训练我。那时候第一场 live house 是我跟罗文宇两个人在台上，要表演。可是我从来只是表演就是两首歌或一首歌，我没有表演是要唱七八首歌的。我不知道怎么串场，完了，我也不知道，牧师也把我逼疯了。可是我还是一样嘛，我住在教会宿舍嘛，没有教会养，教会照顾我嘛，
那需要我表演的时候，我还是去吗？可是那时候我已经经历神了啦，老师说那时候已经经历神了，就把我摆在台上。我说怎么办呢？我也不会讲话。他们那时候在我表演的前一天，我知道我要表演什么歌，帮我排，他们陪我排曲序，排完曲序之后，一个一个字帮我写我要讲的话，每一段落讲完之后呢，彩排的时间 re 稿，就是很正式的这样子帮助我。我站在台上的那一刻才有信心的表达，我是这样子被帮助过来。那你还好当时在台湾没有发片耶，对对不对？我是重新从一个新人再重新再训练，走一个训练。对，不然你真的上了宣传的话，你可能会被那些老大哥修理死啊。我记得那时候已经有被骂过很多次了，如果上广播节目好了，跟那个主持人跟我讲话，威权，你是一个创作歌手嘛，但他就是希望你能够讲，对对对，你可能写过什么歌在，我说是，后面就没有话了，然后呢就然后他讲的话了，嗯，是，上网通告之后被骂得很惨了，天哪，那以他那个时候的条件啊。然后经济基础又不稳定啊，对，你怎么敢接受他的追求啊？牧师就鼓励我，就是去祷告，就把实际你觉得可能会造成我的困扰或什么的，就带到神的面前，就一个一个祷告这样子。所以我就那时候就祷告大概一个月，我觉得过程里面神就很恩待，我觉得很快就有给我回应，不只是他开始就是卖歌了嘛，就是让我看到说，其实我所忧虑真的不用担心。嗯，上帝怕会饿到他，所以必须要供应我。那时候其实你们也碰到一些障碍嘛，对不对？比如说丈母娘啊，一开始看女婿不是越看越有趣，越看越觉得很慌张，对不对？慌张啊！第一次看到我的时候，他们就跟我吃饭嘛，我记得还在一个很高级的牛排店，然后。我看那个菜单的时候，我本来我心里面在想哦，我应该要请客第一次见面，可是我发现我没有钱请客，因为一个牛排就1000多块了，我也不知道怎么办。那时候我的岳母了，他那时候问我，那你什么时候要结婚？如果你跟我女儿在一起交往，然后我就说那4-5年后吧。岳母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觉得既然你应该要找一个马上要结婚或者是喜欢的就有经济能力可以结婚，所以后来我们结束之后吃完饭之后，他岳母就写了一个信给他，好像是叫我赶快分手之类的。那次吃完之后其实就没有太多问我跟他之间的，就好像可能觉得也许我跟他可能也不会太久吧，对，所以就是保持就是也不太多问我什么这样子，当好朋友好了，对对对对，就成为好朋友，最好就是他们就你们无疾而终，他们也就不用过问了这样，对不对？可是没有，你有回去说服爸妈这件事情吗？就当你越来越确定他是你的另外一半，其实也没有很花很多时间去说服，反倒是就是常常我跟他如果出去啊，然后他送我回家的时候，就是可能就会多一些机会让他跟我爸爸妈妈可以有机会去聊天，去更多认识他。可是在第一年没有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我不敢去跟我的岳父岳母他们见面。直到有一次我上了黄国伦的节目，我在节目上面我也是分享就是我的见证啊，然后有一个就是我说我那一年我想结婚，其实隔了一年之后，我说我那一年想结婚，我刚好这个节目我岳母看到，他看到之后就完全对我改观了，不是说4-5年后要结婚吗？然后怎么会变了呢？那时候他就说，哎，可以邀威权来家里吃饭啊。从那时候就开始有一个很大的改变。而且你也开始真的写歌，也真的做制作人，他们有看到你的进步，跟你可能真的可以为他女儿。来负责，认他的下半生，所以后来就祝福你们了，对不对？对对对。你要嫁给他的那个时候，你自己心里面是很笃定、很确定他就是了。对对，就很有平安的心这样子。你也是吗？是啊。其实我是很感动啊，因为第一个就是我觉得患难见真情，应该是这样子讲吧？对啊，我不知道有没有说对。那时候在我最潦倒的时候，他是那个时候是默默的在后面一直在鼓励我，一直在陪我走这个过程，彼此克服困难的那个经历是很宝贵的。而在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他就是了，而且有一个平安，就是他就是我的另外一半，就是陪我走一辈子的。
我真的好几次气到就是我的钱不够用，就是我连坐车的钱都没有了。那时候他每一天是算好给我的钱，譬如说一天500块，嗯，然后包括你坐车的钱啊、吃饭的钱啊，然后譬如说我今天省，嗯，我省可能省剩下多100块，少用100块啊，他是把100块拿走，然后隔一天再给他500块，他没有累积的，就是每一天500。你可以嫁给我吗？教会是让陈威权重新站起来的地方，他也在这里遇见生命中的另一半。2010年，他成为台湾女婿，人生也进入到另一个阶段，不但拥有新的身份与责任，也有了新的课题要去学习。威权开始的时候是不会管钱，所以Jenny 是说那钱我管，哈，那每一天大概是要花多少钱都是算好好的这样子，哈，哇，有一段时间他们很生，那就是威权也是很生气，哈，他觉得好像很没有自由，跟他一起去健身房，然后他说哇，他今天的车钱跟什么都差不多了，就是好像口袋只剩下像几百块，连一两百块这样，就是算好好的这样子。我说哇，那你这样很，万一发生什么状况的时候，你中间怎么办呢？或者你要带小组，那有的时候很多请小朋友要吃饭啊，或什么怎么办？所以呢，我们就有帮助他们说，哎，你可以有信心一点点，虽然要存钱，要量入为出，可是让我们一起过信心的生活，我们相信上帝会供应，所以也很有意思啊。他们两个就有沟通。后来他们就觉得好，可以放宽一点。有一次好像他们要逛街要买手机啊，然后什么的，然后我可以买吗？不准，他就类似的，因为他钱会跟他管嘛，然后所以说他就变成还像小朋友要玩具这样，然后那个大姐姐这样跟我觉得很奇妙，就那种感觉很好玩。那不过后来还是换了手机啊等等，对，不过他就真的很尊重他老婆。一个艺术家，一个算是正常的上班族，外商公司的啊，事事都是 on schedule 的。那艺术家总是没有这么那个了。那我们常常一起吃饭啊聊天，我觉得很可爱。虽然那年纪呢，这个女生比男生大一点点，但是你就看起来他的太太其实非常的尊重他，而且支持他。我觉得人的一生就是要找到这样的一个伴侣真的很不容易。我觉得威权也选这个老婆选得非常的对。所以2010年，你总算在台湾发行了你的这个创作专辑，然后呢，你就跟 Jenny 在其中的一首 MV 里面，结婚。对，在 MV 里面的画面就是我们结婚。好浪漫哦。对，我觉得我牵别的女生演这个浪漫的戏也是不太释放，所以要找她来演。不过 Jenny， 因为刚刚我们也听到他们谈说你其实是一般上班族，对不对？你比较务实啊，那也比较会管理。可是碰到艺人，是你的老公。你会不会觉得在适应上面会有一些困难呢、啊？真的会遇到一些生活作息上面的差别。那时候因为我们结婚的时候正好他就发片嘛，所以也比较忙，然后就会很，比如说可能工作到比较晚才回家。那我又是生活比较规律的人，我一早起来的时候他可能还没起床，然后我要回到家的时候他可能都睡了，他还没到家，所以那时候会有点不适应，会觉得说好像两个人结婚，可是却没有花时间相处啊，或什么的，这样子。好像你对音乐，就是对，没有太多的 passion， 对不对？他完全没有。我以前的梦想的对象是要很崇拜我的音乐啊，或者是看到我就是会很开心啊，就大家看到我很开心，我是说对我那种创作有崇拜的感觉。他是我发表，就我跟他说，哎，我今天很开心，我卖了歌给谁？他说，哦。然后我写了一首很好听，哎，这首歌很好听，还不错之类的，他也不会怎么样，他不会讲什么。你们刚结婚的时候啊，有没有一些意想不到的冲突啊？你知道为什么我刚才牧师讲的那个是很真实的？就是我的钱是被控制的，因为他帮我在管理嘛。对，我真的好几次气到就是我的钱不够用，就是我连坐车的钱都没有了。那时候他每一天是算好给我的钱，譬如说一天500块，嗯。然后包括你坐车的钱啊、吃饭的钱啊，然后譬如说我今天省，我省可能省剩下
多一百块，少用一百块好了。他是把一百块拿走，然后隔一天再给回五百块，他没有累积的，就是每一天五百。你是想说，因为他的收入比较不稳定，所以是不是要说家里要有一个划算，然后要有一些存款，还是怎么样？是不是？对，那太太比较会精算这些。对啊，那另外可能我就觉得他好像不太，他就是有多少花，可能就花多少吧。我就觉得说，因为他省下来都被你抠掉了，所以他就要花到底啊。对，我是这样子的想法。所以后来牧师怎么跟你们沟通？牧师没有啦，就是牧师比较多是跟他，只是我们之间沟通这样子。对，沟通，然后他也认同了，因为毕竟不可能一个艺人出去的时候，没有什么钱这样子，其实也不太好看。虽然他说现在会给我多一些些这样子，多五百。你现在要出第二张专辑了，心情上有什么变化吗？有很多变化。我做这张专辑，我真的是觉得感恩，因为本来我会一直在做过程里面一直在回想说，本来这个舞台已经不属于我了，本来我做唱片已经没有动力了，我也发表了很多作品，其实也会造成另外一种没有动力的状况，可是是神一直在给我机会，给我机会，看到教会的弟兄姐妹支持我的程度，我还觉得，难道是因为我的才华吗？他们应该是卖耶稣的面子吧。我就觉得就是真是满心感谢，很棒。我们来看大家对你的祝福。很开心你继续在这边找到你要的方向，然后呢我什么都没办法说，我只能说我都会在你身边。那永远爱你，加油。曾经有说过，就是希望有机会可以在红磡开自己的个人演唱会，那希望你的梦想可以达至，那有机会也可以参加你的个人演唱会，祝福你。不要停下来，就是继续的写歌，然后把你想要传达给这世界的音乐做好它。然后还要记住一件事情，不要忘记你的朋友、你的家人、你的亲人，因为曾经这些给过你帮助的这些人，都是你一辈子的恩人。你可以用很多很多的时候来告诉他们你有多感谢他们，这样子会带来你心中更多的一个最大的动力。所以我祝福你，我希望你越来越好。你写的那首主导文，让我每天思想在我的脑海里面哼这首歌。早上我只要一听这首歌，我就觉得非常的好，振奋我的人心，让我本来在工作呢，有时候会有点沮丧或难过，但唱这首歌我就觉得充满着信心。希望这首歌能够让更多人听到，成为他们生命中的帮助。然后请听也是非常棒，不仅是歌好听，也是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请听我们周遭的人，因为有时候我们太常说很多的话，没有去听旁边人说的话，去关心别人，去关心你周遭的人，把神的爱真的能够活在生命当中。祝福你这张专辑要有个大的突破，使你自己要好好享受在这个当中，让人家看到神在你身上的信心，因为你就是一个小基督。加油，慧泉。对我来讲，你真的是一个很会倾听的朋友，然后也许话没有很多，可是都讲得非常的准确。那我希望呢，因为你这样的一个单纯的心，然后希望你的音乐能够在这个世界里面，我觉得它就像一个钥匙一样，或者每一首歌也就是一个耳朵倾听的人一样，我觉得更多的人能够投入在你的音乐里面，感动更多的人，那继续的创作，还有快点生宝宝啦。好，那我们一起加油耶、上帝在你身上所做的工作一路走来真的非常的奇妙，虽然我们都跟你一起上上下下，可是每一次到最后一个关头的时候，你都选择上帝的道路，所以在我们的心目中你真的是又威又被上帝成全的一个人，所以我也相信上帝要继续的使用你，让你成为在这个世代里面能够做主见证、影响下一个世代的一个重要的音乐人。所以请听不只是打进了我想这个歌迷的耳朵，而且打进他们的灵魂，因为这首歌它的影响力其实相当大，大概没几天就破万了。这个 MV 在 YouTube 上面的点阅，一天就已经破万了，一天就破万了，对不对？破万了，我觉得真的是很感恩了、都没有想到很多事情。那你怎么会把主导文做成一个舞曲啊？对我来讲，主导文是充满盼望、充满动力，而且我觉得，福音音乐啊，它应该是可以最前卫的。那我就用很前卫的方式加电音啊，
然后摇滚啊结合在一起，然后让它变得很不一样。大家听的时候感觉有一种在夜店，可是是就是那种很 pure 的那种感觉。所以在家就可以让他放了，也会让他跳舞。对对对对对。最后我想请你们夫妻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讲几句话好不好？跟他结婚，从认识他到现在，其实也是不断在树林上面，我觉得也是不断成长，然后也感谢在教会的每一个陪我们走这过程的牧者啊，朋友也好，还有我的家人，对，很感谢他们。圣经里面有雅各书第一章第二节，他有说，若在百般试验当中，都要以为大喜乐，因为这个会生忍耐，然后忍耐必成全完备。那我在这个过程里面虽然经过很多的挑战，可是我觉得因为神在我的生命里面给了我喜乐，让我能够持续的往前走。而且如果人生可能你走到一个绝境或没有盼望的时候，你可以试试看来到神的面前祷告，因为有一个经文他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那我很希望这两个经文能够祝福在电视机前面每一个朋友，我相信上帝除了祝福我，也会祝福每一个人。我记得魏娟讲，他说先求神的国，神的一切都要加添给你们了。在这个故事当中，我觉得好像有一个温柔的力量其实是保护他的。为什么呢？因为刚开始的魏娟真的好像很难抵挡如果发片之后所面对的一些风雨哦。因为我想上帝要给他的不只是一个知名度，要给他更多对这个整个社会的影响力。但是要怎么样才会发挥影响力呢？你知道树越往下扎根才能够长得越高，但是树要如何往下扎根，就是它必须要碰到干旱的时候，它必须要在那个很困难的时候，几乎快要死了的时候，它才会用力的往下扎根，然后它才会更加的枝繁叶茂。是不是上帝也透过魏娟的生命在对时下很多追逐流行或是音乐的年轻人在说话呢？你现在看到的陈魏娟，她的声量，她的气度，她的创造力，她的影响力，她的生命力，不是一般靠着脂粉造型装饰出来的一个假象，他要给你的不只是音乐的感动，生命的感动，他还要告诉你生命可以改变，而改变之后的这些生命可以来改变社会，可以改变世界。谢谢魏娟，谢谢珍妮，谢谢。各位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孙悦。这位创作型的歌手啊，陈魏娟，你看看，从外地到本地来，哦，希望能发展。我想很多人都是这样子，都希望能够一帆风顺，但是不见得。我们看到了他经历了很多的事情，可是后面有神的祝福。当所有的教会的弟兄姊妹关心他的人在为他祷告的时候，很多事情虽然是在贫困中，虽然在不得意的时候，但是他能够挺立得住。这是我想起在电视机前面的你们，也许有些朋友此刻正是在一个低潮的时候，我应该具体的说，不管你是在低潮或是你现在是一帆风顺，都不要忘了主，耶稣爱你。在任何的时候，我们都可以用最好的方式来让我们过一个最纯净的生活。我们一起低头做个祷告好吧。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借着你自己的孩子陈魏娟，他在做一个美好的见证的时候，主，我们求你看顾他，你保守他，你带他走前面的路。主，我们也为电视机前面的朋友祷告，我们知道有些朋友在此刻也有他的困难，也许有些人此刻他的处境非常的好，很顺利。主啊，求你怜悯，让你的光照到了他们，让那些有贫困的生活上有不如意的事情的人，能够因为主你的光，因为你的爱，他们能够重新站起来。当那些个
一切都顺利的人，祝你的光照到他心里，让他看见了别人的需要。主，谢谢你，我恭敬地为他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亲爱的朋友，其实我们的生活中间呢，不是每一天都会过得很平顺，我们会遇见困难，可是我有时候也会遇到很顺利。当我们自己在顺利的时候，我们什么都忘了，那更不要说是主。可是在耶稣基督里，让我们自己好好的想想，不管是在低处在高处，都有神的恩典。所以亲爱的朋友，记住了，耶稣爱你，上帝赐福你的全家。